学校论坛停校花的那天，姐姐以几票的微弱优势赢了金圈小公主江庭柔。本以为江庭柔会生气，她却主动的跟姐姐做朋友，邀请姐姐去自己的生日宴。江庭柔生日当天，姐姐从酒店的顶楼套房坠落，当场死亡，此时身上只有凌乱的内衣。江庭柔惊魂未定的对着警察和媒体哭泣，我想和她做朋友，她却勾引我男朋友，被我发现后夺路而逃，结果从楼上摔下去了。一时间，网上对姐姐的谩骂铺天盖地，说她狼心狗肺，死了是咎由自取。五年后，江庭柔即将和故事集团总裁联姻，在幸福的准备婚礼，她已不再想起姐姐，对她而言，那不过是一只随意的踩死的蝼蚁罢了。可她不知道，她身边的管家、健身教练、婚纱设计师，无数她看不起的蝼蚁，正在酝酿一场无声的复仇风暴。一深夜，江庭柔在发脾气，饿死了，我要吃夜宵。她气得砸了一地的茶具，佣人们手忙脚乱地收拾着碎瓷片。同时你看我，我看你，全都不知道该怎么办。这段时间，江大小姐为了筹备婚礼，一直在减肥，不吃晚饭的结果就是深夜饿得死去活来。这种时候，如果不让她吃夜宵，她会饿得睡不着，一直拿佣人出气。但如果让她吃夜宵，她吃饱后会立刻大发雷霆，责怪为什么不阻止她。已经有好几个佣人被开除，还有一个被她生气上头时拿茶具砸断了鼻梁。江家的管家姓吴，此刻在旁边试图安抚小姐，要不我去找些吃了也不发胖的食物，让小姐垫一垫。吴管家手脚利落，很快地取来了一份生菜沙拉。江庭柔刚要吃，一道声音突然在她背后响起，这一份沙拉热量并不低。江庭柔回头，在她身后的不远处，我从佣人中走出，生菜热量很低，但调味品用了大量蛋黄酱和奶油奶酪，高糖高盐高脂，不但发胖，还容易导致水肿。江庭柔下意识地摸了摸自己的脸，她有张很美的脸，眉眼精致，但因为喜欢半夜半派对喝酒，所以确实常常水肿，同时她的身材也有些偏胖，平日里大多穿遮肉的衣服，再热的天气也不穿吊带短裤，生怕暴露了缺点。连她的未婚夫顾总也无意间地说过，庭柔已经很美了，当然如果瘦下来一定会更美。于是这些年江庭柔一直想瘦下来，但从小养尊处优的大小姐实在是缺乏意志力，运动的话她嫌累嫌苦，坚持了两天就放弃了，饮食也不肯克制，晚上吃了沙拉，半夜就点炸鸡。至于抽脂那些激进的手段，她怕疼是绝对不肯尝试的。此刻吴管家见我贬低她亲手做的沙拉，露出不高兴的神色，你是什么人？我礼貌地向他点头致意，吴管家忘了吗？我是来面试江小姐的私人营养师的。吴管家皱眉，似乎有了些模糊的印象，但他随即回过身来斥责道，沙拉一直是大家都认同的减肥食物，怎么到你这里就不能吃了？大家都认同的不一定是正确的。我不慌不忙拿出自己准备的餐盒，就像大众同样认为减肥时不能吃肉和甜食，但事实却并非如此。我打开餐盒，里面是炸鸡和巧克力熔岩蛋糕，鸡腿去皮用空气炸锅进行烹饪，外酥里嫩，提供增肌的优质蛋白。巧克力蛋糕做的是生酮聚糖版，甜味由零卡糖提供，热量只有普通蛋糕的三分之一。江庭柔用叉子尝了一口蛋糕，滚热甜蜜的巧克力岩浆立刻抚平了她刚刚忍饥挨饿的暴躁。我适时地从包里取出我的各种证书，递上前去，江小姐，这是我的营养师资格证和烹饪相关证书。此前我已帮助无数女性客户成功的瘦身，我向您保证，由我来为您搭配饮食，您不用任何运动，每顿都可以尽情的吃喝，但仍然可以轻松地拥有天鹅颈、小蛮腰和漫画腿。声音温柔，带着不动声色的蛊惑。果然让江庭柔露出了极度心动的神情，她翻着我的资料淡淡道，你叫苏青鱼，是赣州人？我点头。江庭柔转头看一眼吴管家，哟，吴曼还是你老乡呢。她随即上下打量我，你吴曼姐刚来的时候土得掉渣，你倒是比她洋气不少。吴管家被她这么打趣，一声不敢吭地低着头，只是有些嫉妒地看了我一眼。江庭柔看在眼里，也不说什么，反而饶有兴致地勾勾嘴角，她很喜欢这样，我们这些佣人都是她的蚂蚁，而她是无所事事地待在大树下的孩童，喜欢看蚂蚁打架。他拿起蛋糕和炸鸡准备回卧室，回身懒懒地吩咐吴管家，给他安排的房间工资你看着开。吴管家忍气吞声道，是，跟我来吧。佣人们看着吴管家带我离开，脸上都带着看好戏的兴奋。我虽然应聘成功，但初来乍到就得罪了江家最老资格的管家吴曼，以后的日子定然不会好过。走廊中脚步声轻缓，我随着吴曼来到最靠里的房间，他打开门，灰尘味扑面而来，你就住这里吧，他冷淡道。这是个由杂货间改的房间，正常情况下不会安排任何佣人住在这里，但我上来就得罪了吴曼，因此被他发配到这里也算正常。这房间又小又脏，但有个妙处。吴曼用很低的声音道，他拿起一面小镜子走到窗边，将镜子摆成一个奇异的角度，镜中倒映出了江庭柔的身影，他正在悠哉悠哉地吃着巧克力蛋糕。江家的豪宅是两栋连排别墅打通在一起改造的，这是唯一可以观测到江庭柔房间的位置。吴曼轻声道，他看向我，苏青鱼，不要让我失望。二，江庭柔不会知道我和吴曼不仅是老乡，十几年前我们是同一所小学的同学，那时候的我跟洋气二字没有任何关系，头发被剃成小男孩的圆寸头，脸色蜡黄的好像糊了泥，长到十几岁没用过卫生巾。吴曼比我还惨，她大我两岁，爹和后妈要把她卖给隔壁村的老光棍，她不答应，被打得死去活来，一张脸被揍得肿如猪头，连五官都不好分辨。
我俩是死对头，常常为了考赢对方一两分熬个通宵，是那批学生里成绩最好的两个。但好也没用，那一年我们都被家里叫了回去，穷，没钱继续读书了。原本属于我的命运是在家里帮爸妈做农活照顾弟弟，属于吴曼的命运是被他爹绑起来送到老光棍家。但我们遇到了姐姐，姐姐叫月月，那年只有18岁，是支教老师里最年轻的一个。别的支教老师对姐姐说，你混到志愿学分就走吧，这地方太穷了，不是咱们就得了的。姐姐说，能救一个是一个吧。她去我家说服我爸妈让我继续读书。吴曼的情况更棘手点，姐姐给有关部门打电话找记者曝光，威逼加利诱，18岁的小姑娘天不怕地不怕，也不知道怎么搞的，最后我们真的都回学校读书了。姐姐教我们数学，教我们英文，她拼命的教，我们拼命的学。支教结束的那天，姐姐把身上所有的钱都留下了，让我们买教材。其实她也挺穷的，据说读大学还是靠奖学金和助学贷款，但她还是把一点点给攒下的积蓄都留给了我们。她说我们比她更需要钱。她走的那一天，把我们几个都叫到那个年久失修的小操场上，在裸露破旧的水泥地上，在浩瀚灿烂的星空下，姐姐让我们每个人说自己的梦想。吴曼说她想当大公司的总经理，我说我想当选美冠军。班上年龄最小的小哭包抱着姐姐不撒手，把鼻涕都抹到了姐姐身上，说自己想当服装设计师。姐姐也哭了，她摸着小哭包的头说，你们都要记住自己的梦想。她不知道我们其实都有一个共同的梦想，那就是好好学习，考上大学，去大城市找她。但这个梦想永远不会实现了。在离开我们山村的第6个月，姐姐死了，从江家名下的豪华酒店坠落，砸在坚硬的水泥地上，鲜血横飞。那天是她的好朋友江庭柔的生日。三，没人相信江庭柔会和一个出身贫穷的普通女孩做朋友，姐姐大概也没有想到，那时她刚进大学没多久，学校论坛上正在如火如荼的评选校花，江庭柔很要面子，找了很多朋友，还花了钱请校外人士帮她刷票，结果最终以几票之差输给了姐姐。评论区很多人匿名发言，江大小姐是很美啦，不过我不喜欢珠圆玉润这一款，哈哈，月月那个身材，我一个女的看了都嘶哈嘶哈，月月的比例太完美了，属于基因彩票，别人想照着整容都整不出来。姐姐不想自己被讨论，她在学校其实素来低调，但越低调沉默，别人越觉得她是冰山美人。评选结果出来的一周后，江庭柔主动的来找姐姐，传言这位金圈小公主一向骄纵，但她对姐姐却很友好。你确实好漂亮呀，我最喜欢和美女贴贴了。江庭柔提出和姐姐做朋友，还送昂贵的礼物给姐姐，姐姐不收，但是江庭柔强塞到她手里，你要是不收，那可就是不给我面子。姐姐只好收下。江庭柔还邀请姐姐去参加她的生日派对，姐姐对那种社交场合下意识的有些怯惧，但江庭柔搂住她的肩膀，亲热道，你下学期也要开始找实习了吧，我姐们里好几个的老爹都是顶级金融机构老总，我让他们给你介绍实习机会呀。姐姐心动了，她在给我们写信时说，她要去看看有没有薪资更高的实习机会，如果有的话，她就有钱供我们去市里的高中读书了。当晚江庭柔的生日派对在江家持股的豪华酒店顶楼举行，男男女女纸醉金迷，音响轰鸣，酒精泼洒，直到临近午夜一点时，伴随着一声尖叫，一个女孩从顶楼坠落，重重地砸在了地面上。事后江庭柔对着警方和媒体哭泣，她说她想和月月做朋友，送过她许多礼物，没想到人心不足蛇吞象，月月居然在生日宴上去勾引自己的男朋友，结果这一幕被自己撞见，月月慌不择路下竟然翻过了阳台的围栏，从顶楼摔了下去。酒店里的监控那一晚正好坏了，但所有参加生日宴的人都作证江庭柔说的是真的，再加上姐姐坠落时只穿了内衣，而她的宿舍里确实摆满了江庭柔送她的奢侈品，于是网上对她进行了种种谩骂。哎，真是穷生奸计，这女的估计是仗着自己长得美，又见识了富人的世界，所以一门心思的想跨越阶层，勾引失败还丢了命，也算咎由自取。心疼江庭柔生日当天撞见人跳楼，晦气都晦气死了。也有一两条帖子质疑整件事的隐情，但很快的帖子就被删干净，连带着发帖人的号也被炸掉。就这样，江庭柔以一个被蛇咬的农夫形象接受了全网的心疼。如今许多年过去了，江庭柔即将和她当年的男朋友，如今的故事集团总裁成婚，当初那个沉默的女孩月月早就被她忘到了九霄云外，可是有人记得。深夜吴曼履行着管家的职责，在别墅中巡视佣人们的夜班情况，而我则打开笔记本认真地安排着明日江庭柔的减肥食谱，我们会一同努力为江庭柔准备一个最令她难忘的婚礼。四，在我的食谱下，江庭柔瘦得很快，其实科学的减肥进度里，一周瘦一到两斤就已经很多了，再快容易引发健康问题，但掉秤这件事是会让人上瘾的，再加上我总是在一旁巧妙地引导几句，都说那个莫雪儿身材好，但其实江小姐的底子比她好，同等体重下肯定比她漂亮，莫雪儿是个当红流量小花，前段时间和江庭柔的未婚夫顾总都受邀参加了一个慈善晚宴，二人的同框被媒体拍到后，让很多吃瓜群众磕起了 CP， 这不就是霸总跟女明星的组合，看上去好般配呀。别瞎说，顾总有未婚妻的。知道知道，就是我比较磕顾总和雪儿这个体型差，他未婚妻江小姐感觉有点壮。江庭柔看到这些评论气得半死，大张旗鼓的要找律师起诉，顾总在一旁看着财报，等他发完脾气才冷静道，这你起诉什么，人家又没诽谤，
从那之后，莫雪儿就成了江庭柔心里的一根刺。此刻听我提起她，江庭柔立刻烦躁地皱起眉。她大概多少斤？目测应该在85到90斤左右。那我的目标体重就是这个。我面露惊讶，江小姐，你明星有上镜需求，所以才需要这么瘦。咱们普通人没必要的呀。我刻意地咬中了"普通人"三个字。果然，江庭柔更不高兴了。她说："莫雪儿可以，我为什么不可以？目标体重就是90斤，做不到你就滚蛋。"我连忙唯唯诺诺，表示可以做到。江庭柔这才满意。人人都知道，江庭柔很期待这场婚礼。原因很简单，她太爱顾总了。她想披着婚纱，给这场10年的爱情长跑一个童话般的收尾。那她也必须美得如同童话里的公主一般。清晨，我为江庭柔准备好一天的营养餐食材后，出门晨跑。天还没有完全亮，别墅区人烟稀少。然而我跑了几圈后，便发现雾气中有个人和我同行，是江庭柔的未婚夫顾潇。先前的调查告诉我，顾潇从大学起就有晨跑的习惯，十年如一日。但此刻我装成惊讶偶遇的样子。顾总，你也跑步吗？顾潇点了点头。平时西装革履的他难得一身休闲运动服，头上带着微微的薄汗。他问我，你是庭柔的营养师吧？叫苏。他皱眉回忆，我连忙补充，苏青鱼。他微微的颔首，名字很特别，是来自什么古文吗？我笑了，没有那么诗情画意。我出生那年田里杂草特别多，爷爷就给取了这个名字。顾潇微微的一怔，他低声道，好多年没听人聊起田里的事了。和外界的想象不一样，江庭柔的这位未婚夫并不是衔着金汤匙出生的公子哥，而是一个从农村一路考学到北京白手起家的传奇人物。如今的顾潇已经进入上流社会，身边都是江庭柔这样的富二代，童年时在乡间的回忆无法引起这些少爷小姐的任何共鸣，所以顾潇大概也不会和任何人聊起。但那仍是最能触动一个人柔软心肠的东西。顾潇问，你每天清晨都会晨跑吗？我礼貌地点头，我是塑形师，自己当然要保持运动习惯。他叹气，如果庭柔也愿意运动就好了。晨跑很快的结束，顾潇去公司开会，我回江宅做饭，我们各自散去，并没多说什么。但我依稀的能感受到，顾潇是期待第二天晨跑时再见到我的。可是当我回到江宅时，看到的是江庭柔阴沉至极的脸色，几个佣人围在他身边，一副看好戏的样子。我立刻知道有人告密了。果然，江庭柔走到我面前，抬起下巴，眼神阴毒，你和阿潇一起跑步了？我颤抖起来，嗫嚅道，只是偶遇，江小姐。我江庭柔冷漠地打断我，你被开除了。说完他转身离去，但走得很慢。他笃定我不敢离开江宅，我这种出身穷苦还需要帮衬弟弟的女孩他见多了。对于我们而言，江宅的工作机会是最好的，去别的地方很难再领到如此高的薪酬。而就如江庭柔预判的那样，我果然失声道，江小姐，求你不要，我真的很珍惜这份工作。江庭柔停下来，她转身看着我，勾起嘴角冷笑，不想走。可以啊，她顺手拿过一件瓷器砸碎在地面上，那跪下呗。我盯着地面上的瓷器，那是顾潇之前送江庭柔的礼物。原本江庭柔砸什么都不会砸顾潇的东西，但没办法，那些营养餐里碳水的比例太低了，极低的碳水比例会让人飞快的掉秤，但也会导致严重的脱发、焦虑、情绪暴躁。江庭柔并没有意识到，他已经在渐渐的走向失控了，嘴角闪过一丝飞快的笑。我赶在任何人察觉到这丝笑意前，迅速的跪了下去，瓷片扎进了我的膝盖，暗红的血在地面蜿蜒。我低着头苦苦哀求，江小姐，求您不要开除我，我爸妈年纪大了又多病，弟弟的学费还需要我来赚，我真的很珍惜这份工作，求小姐让我留在江宅，留在江宅看着你的死期。江庭柔并不知道我的心声，她微微的一笑，走上前来，用鞋尖碾在我的手指上，欣赏着我痛苦发抖却又不敢吭声的模样。不要动任何勾引阿潇的心思，否则下一次你要跪的就不是瓷片了。五傍晚，顾潇来了，他工作没那么忙的时候会来和江庭柔一起吃晚饭。我一瘸一拐地端上营养餐，顾潇抬眸看了一眼我裹着纱布的腿，江庭柔淡淡的一笑，青鱼的腿伤了，没法陪你跑步了。顾潇的脸上看不出什么表情，片刻后他微微地叹了口气，那要不你陪我跑。果然他对江庭柔如此激进的吃醋行为有不满，但终究还是没有发作。我不过是个无足轻重的佣人，不会让顾总对他最深爱的未婚妻翻脸。江庭柔笑嘻嘻的撒娇，怎么，我陪你每晚双人有氧还不够？他笑起来的模样娇憨可爱。顾潇又叹了口气，无奈地摸了摸他的头。话虽如此，第二日江庭柔还是陪顾潇去晨跑了，可惜他只跑了几百米就晕倒了。顾潇着急，但他有个紧急的股东大会要开，不愧是干练的管家，得到消息的吴曼以最快的速度赶来，他扶起昏迷的江庭柔，雷厉风行道，顾总先去开会吧，我会送江小姐去医院。原本一日中最放松的晨跑时间变成了一场闹剧。顾潇疲惫地揉揉眉心，坐上去公司的车。吴曼并没有送江庭柔去医院，只是把她扶回了卧室，然后叫了家庭医生来看。家庭医生为江庭柔诊断后告诉吴曼，江小姐现在营养不良，血糖偏低，长此以往会越来越糟糕。吴曼点头，辛苦了，等江小姐醒来我就告知她。然而等江庭柔醒来，吴曼只是简短道，医生说没什么大事，就是劝小姐别再节食减肥了。江庭柔不高兴，什么破水平的医生，我每顿都吃了很多，根本没节食好不好？那估计就是太久没跑步累到了。吴曼为江庭柔盖好被子，江小姐再休息一会儿吧。江庭柔睡熟后，吴曼来到了我的小房间，她看着我腿上的纱布，
低声道：“你也是个狠人。”我淡淡的一笑，苦肉计虽然老套，但总是有效。吴曼沉吟，顾萧顶多觉得江庭柔有点过分，但他不可能为此跟自己的未婚妻翻脸，毕竟对于他们而言，我们这种人只是蝼蚁罢了。蝼蚁又怎样？我笑：“吴曼，你还记得姐姐第一次给我们上课时教的那句古语吗？”吴曼陷入回忆，随即眼神微动。我知道她想起来了，在那个破旧的小教室里，十八岁的姐姐带着我们朗读黑板上的粉笔字：“千里之堤，溃于蚁穴。”六，江庭柔和顾萧的婚期越来越近，顾萧工作忙，种种事宜由江庭柔负责。他兴奋地预租了海岛酒店和豪华游艇，配备了私人直升机去接宾客。婚礼上用来点缀的花朵都是从各地拍卖会上拍下的明珠，这一套婚礼下来的花费是极度惊人的，甚至连江庭柔的亲人都劝他没必要如此铺张浪费。毕竟江家这些年其实很不景气，他们之前的资产主要分布在地产和影视，这两年许多大项目接连折戟亏损，资产被套牢，现金流很吃紧。这几年江庭柔奢靡的生活都是靠顾萧的钱来维持的，如今婚礼又要花费男方如此巨额的金钱，实在让江家有些不安。但江庭柔心安理得，毕竟当初他和顾萧恋爱的时候，顾萧还是个一文不名的穷小子，虽然出身不高，但既是校草又是学神，这样一个全校女生爱慕的风云人物，在偶遇崴脚的江庭柔时将他打横抱起，一路送到医院，使得江庭柔的少女心砰砰跳动，随即沦陷不可自拔。他主动地将顾萧带进自己的圈子，后来顾萧要创业，江庭柔毫无保留地支持了资金和人脉，可以说没有江庭柔就没有顾萧的今天。顾萧也很宠江庭柔，他自己白手起家，平日里作风节俭，但江大小姐要花的钱他都肯给。可这次江庭柔叫吴曼把婚礼的预算拿到顾萧面前时，奢侈的程度还是令顾萧有些震惊。他走上前来搂住江庭柔的肩：“柔柔，我愿意给你最好的，但现在经济下行，所有的公司都在降本增效，我们同样面临现金流吃紧，在这种情况下许多花费是否有些不必要了？”顾萧耐心地哄了江庭柔许久，江庭柔总算听了进去，他悻悻地对吴曼说：“有些开支就砍了吧。”吴曼无声地和我对视一眼，我一笑，将刚泡好的剪枝花茶递给江庭柔：“就算开支砍一些，这婚礼也会足够令人瞩目，因为有位最光彩夺目的新娘。江小姐现在瘦了许多，穿婚纱时不敢想象有多美。”听完我的话，江庭柔原本有些扫兴的心情立刻又明亮了起来，她打量着镜中的自己，腰细了，腿不粗了，锁骨明显了，即便气色很差，肤色蜡黄，但由于每天我都会帮她化妆，在粉底液和腮红的加持下，这些问题很容易就被掩盖了。她迫不及待道：“过去那些衣服码数都大了，我得重新买几件能穿的，婚纱也得是新的。”吴曼立刻道：“我这就为您预约设计师。”吴曼的执行力是极强的，第二日江庭柔便来到了琳琅满目的服装间，设计师叫齐峰，是个高挑如超模一般的女孩，气质中性，审美时尚。她为江庭柔展示自己的新作，那是一条华美至极的婚纱，裙摆蓬松如云，细细的绣缝着无数珍珠和钻石，这条裙子是人工手制，全球只有一条，裙摆的绣线形状以中世纪壁画为灵感，上千颗珍珠会在伦勃朗光下折射出最美的颜色。显然江庭柔对这条裙子无比满意，但这条裙子的价格高到令她这样素来奢侈的人也有些惊讶。齐峰笑了笑：“婚礼只有一次，如果连婚纱都不能穿自己最喜欢的，那还有什么意义？”江庭柔立刻被说动了，她冲吴曼道：“就这条。”然而是婚纱时，江庭柔发现这条裙子她穿不上，她不由得暴躁：“这裙子的码数怎么做得这么小？”齐峰道：“裙子的设计便是如此，在大会变形，其实江小姐是穿得下的，再瘦五六斤应该就可以了。新娘们基本都是要为婚礼减肥的。”江庭柔立刻看向我：“婚礼前我要再瘦五斤。”她已经只有90斤了，任何医生都会给建议不要再减肥了，但我又不是医生。我平静地露出笑容：“好的，江小姐，我一定帮您实现。”七，那一天晚上，江庭柔和顾萧爆发了前所未有的争吵。原因很简单，江庭柔付了婚纱的定金后，又买了许多齐峰设计的长服。她瘦了这么多，衣柜自然是要更新的，而买完衣服后，自然要搭配新的包包和珠宝。顾萧开完一天的会，跟股东为了这一季度难看的财报吵了好几轮，结果一下会议看到的就是所有黑卡都被刷爆的消息，他一下子生气了。江庭柔完全不理解顾萧为什么生气，他是生在富贵乡的人，小时候靠爹妈，长大了靠老公，自己没赚过一分钱，因此此刻只觉得委屈。难道你要让我没有衣服穿吗？江庭柔红着眼眶尖叫：“我跟你谈了这么多年恋爱，婚礼你都不肯花钱，顾萧，你别让我觉得爱错了人。”他之前虽然骄纵，但一直是美丽的，此刻披头散发尖叫的样子如同丰富，没办法，营养餐中的碳水阻断剂让他快速的变瘦，也让他患上了躁郁症。顾萧震惊地看着这个破口大骂的女人，我看着她的眼睛，看到了那其中多年如一日的爱情开始松动和破碎，而这只是个开始而已。当晚好不容易和好的江庭柔和顾萧洗完了澡准备亲热，此前由于顾萧的公司有新产品即将上线，他常常半夜去公司加班，二人已经好几周都没有通过房了，原本这一夜理应柔情蜜意，然而顾萧在触碰江庭柔时猛然发觉了不对，江庭柔的身体上皮肤全都松了，即便灯光昏暗也能看到大片的纹路，没办法，她减肥减得太快了，又没有任何运动，皮肤的弹性跟不上，此刻身体松松垮垮，
随便一捏就能捏起大把松了的皮。顾潇一下子坐了起来，他说，我突然想起我要加班。我站在院子里看着顾潇匆匆地夺门而出，而楼上的卧室里传来江庭柔摔打东西和吴曼匆匆地赶去安抚的声音。打开手机，我对着电话那端的人轻声道，听见了吗？电话里传来轻轻的一声笑，听见了。听到他哭，我心里好受多了。手机通讯录上显示着对方的名字齐峰，曾经拽着姐姐把鼻涕和眼泪都抹到姐姐身上的小哭包长大了，真的成了服装设计师。如果姐姐还活着，知道她最担心的小哭包成了我们中第一个实现梦想的人，大概会很高兴吧。爸，江庭柔终于开始意识到她身体出现的各种问题。此前她的生理期也一直不规律，但这一次在几个月都没有来例假后，江庭柔慌了，而每天醒来枕头上都有大把脱落的头发。其实之前也一直有，但吴曼会在江庭柔起床时立刻手脚利落地把那些头发清理掉，而她现在不再清理，于是床上一团一团的头发触目惊心。江庭柔这才发现她的头顶心已经开始秃得能看到头皮，江庭柔立刻去了医院，医生检查显示她的子宫壁很薄，所以长期不来例假。医生问江庭柔，江小姐，您怎么结石结得这么厉害？江庭柔愣住了，她立刻找人叫我来，然而吴曼告诉她，苏青鱼昨天就走了，她去顾老太太家服侍了。顾老太太？江庭柔瞪大了眼睛，你是说顾潇她吗？九，此刻我守着装有土鸡汤的小砂锅，慢慢的往里加入药材。顾老太太前段时间刚做完手术，身体不好，我跟顾潇说我会药膳食补，她便让我来试试为她母亲做饭。顾老太太和我一样出身田间，我做的饭很合她胃口，她对着儿子连连夸我。此刻餐厅里，顾老太太正拉着顾潇念叨，小江不是个过日子的，我一直以来都没那么喜欢她，但你说她对你有恩，非要娶她，妈也能理解，没说过什么，但现在她身体检查出来有这种问题，可能是影响生孩子的，妈身体不好，念想就是看着咱老顾家有后，你别让妈死不瞑目好吗？再说了，她当初是资助了你，但这些年你也成倍的还她了，并不欠她什么。顾潇沉默，她是由寡母养大的，在遇到江庭柔的资助前，一直是母亲省吃俭用，含辛茹苦地带大她，她对江庭柔是有真爱的，但母亲的心意她同样不能辜负。当晚顾潇准备离开时，发现了在厨房煲汤的我，她揉揉眉心，你要是听到了什么别和庭柔说，我弟没顺眼，我只是个做饭的，做好分内事就够了。顾总放心，我肯定不会多嘴。但顾潇一走，我就立刻把他和顾母的对话录音转手发给了吴曼，然后我拎着行李走出顾家的大门，消失在了茫茫的夜色中。属于营养师苏青鱼的戏份已经演完了，在这场大戏中，我这种蝼蚁不过是个小小的配角，接下来就由各位主人公粉墨登场，带来真正的高潮吧。十，没人知道一向谨慎干练的吴曼怎么会突然那么粗心，他在江庭柔起床气最大的时候不小心误碰了手机，于是我发给他的那段录音在江庭柔的卧室里公放，顾母的声音清晰而又刺耳，小江现在生不了孩子，你并不欠他什么。吴曼慌张地解释，小姐，这是苏青鱼发给我的，我也是刚刚才看见。江庭柔已经听不到他在说什么了，这位从小活在蜜罐里的大小姐怒上心头，连衣服都没换，穿着睡袍直接冲进了顾老太太的客厅，她简直气疯了，你算什么东西，一个农村老太太，要不是我当初给你儿子砸钱砸人脉，你现在能住在这么大的房子里，让这么多佣人伺候你，还在顾潇面前让他别娶我，说要给顾家留后，你们顾家算个什么东西，你们配让我生孩子？告诉你，我不嫁给顾潇他也别想娶别人，你们这种白眼狼活该断子绝孙。顾老太太浑身发抖，她指着江庭柔说不出话，江庭柔想要挥开她的手，别拿你的脏手指着我，然而就在她抬起手的瞬间，顾老太太晕了过去。江庭柔惊呆了，你在碰瓷吗？碰瓷别碰到我头上。几十秒后，地上的顾老太太还是一动不动，旁边的佣人尖叫起来，快打120。十一，急救室外闪烁的红灯映在江庭柔惨白的脸上，顾潇带着一行人从走廊的另一端赶来，脸色冷得像冰。十分钟前，吴曼给顾总的助理 Lucy 打了电话， Lucy 惶恐地向顾潇汇报，顾总刚刚将小姐冲进了老太太家，激动之下打了老太太一耳光，老太太晕过去了，正在抢救。顾潇神情冰冷地来到手术室门口，江庭柔立刻慌乱地起身，阿潇，我什么也没做，她是自己。顾潇打断她，闭嘴。前所未有的委屈淹没了江庭柔，她哭起来，我为什么要闭嘴，我就是什么都没有做呀，你为什么向着你妈不向着我，咱俩谈恋爱的时候你明明说以后要保护好我。哭声在走廊里响彻，顾潇烦躁地揉着眉心，他的助理 Lucy 适时地走上前来，顾总，之前老太太为了照顾她养的两只猫给客厅装了监控，刚好拍到了，她手里的 iPad 上监控视频在播放，屏幕中江庭柔高高地举起手打了过去，顾老太太就此倒地晕倒。而之后的几十秒里，江庭柔对着昏倒在地的顾母仍然辱骂叫嚣着什么，顾潇看不下去扭过了头，江庭柔惊呆了，不是，情况根本不是这样的，阿潇，你听我说，据说一个男人爱一个女人的表现就是听她说话，一个男人不爱一个女人的表现就是让她闭嘴。而此时此刻，顾潇连让江庭柔闭嘴的耐心都没了，他低声道，婚约延期吧。十二，顾潇和江庭柔婚约延期的消息很快递上热搜，舆论沸沸扬扬，都在传二人要分手，引发了一系列的连锁反应，
莫雪儿和顾萧的 CP 粉在庆祝。耶，我就说顾萧和江庭柔不合适，顾总和我们女娥最般配，女娥快冲，妈妈等着你把顾总带回来当女婿。江家的股东和债主开始上门，此前的几年里江家资产被套牢，但由于有顾萧这个基本板上钉钉的准女婿，所以股东和债主对江家还是有信心，他们不担心科技界新贵顾萧还不起钱。但此刻顾萧很可能和江庭柔分手，江家的债主们就坐不住了，纷纷上门要求立刻还钱。而江庭柔已经无暇处理这一切，她病了，病得很重，长期极低碳水比例的饮食让她的身体出现了各种各样的问题。病房里江庭柔拽着被子哭泣，阿萧不可能跟我分手的，他不可能的。吴曼站在一边沉默地尽着一个管家的本分。顾萧已经和江庭柔陷入了长期的冷战，他守在母亲的床头，所有人都建议他和江庭柔分手，毕竟江家的确曾经是大，但昔日的豪门如今已经是一艘即将沉没的巨轮，反而会拖累顾萧。顾萧创业多年不骄不狂，一直以冷静理智闻名，大家都觉得他能够做出对自己最有利的选择，但不知道为什么顾萧现在虽然对江庭柔无比失望，看上去也不再喜欢江庭柔，但他就是不和江庭柔分手。吴曼无声地给我发消息，现在怎么办？顾萧对江庭柔的感情似乎比我们想象中还要深。我思考沉吟回复他，顾萧这个段位的人，影响他做出决策的东西一定不是感情。你是说？我认为江庭柔手里有顾萧的把柄。十分钟后吴曼来到了江庭柔的身侧，他帮江庭柔擦干眼泪，温柔道，江小姐，情侣闹矛盾是常事，只要见面说开就行了。江庭柔暴躁地甩开他的手，我当然知道，但是阿萧现在根本不见我，我打他电话他也不接。吴曼被江庭柔甩开也不急，声音仍然体贴，我和顾总的助理 Lucy 有些私交，刚刚向他求过情，他答应帮忙带话给顾总。江庭柔的眼睛一下子亮了起来，吴曼再次握住江庭柔的手，循循善诱，小姐好好的想想要对顾总说什么，总之一定要是顾总听了会立刻过来的，不然的话。吴曼垂眸，一副为江庭柔担心的样子，据说今晚莫雪儿向顾总发出约会的邀请，顾总打算赴约呢？江庭柔一下子就急了，他说，你帮我跟 Lucy 说，只带两个字给顾萧就行。下一秒江庭柔说出了这两个字，吴曼的脊背在瞬间绷直了，在看不见的阴影里他的指尖哆嗦得不成样子。江庭柔说出的两个字是月月十三，吴曼将这两个字带给了 Lucy， Lucy 转述给了顾萧。顾萧在当晚赶来病房，所有下人被吩咐在病房外等着，大家都对里面发生了什么不得而知，人们只看到当病房的门再度打开时，顾萧和他的未婚妻江庭柔已经重归于好。再从医院离开时，顾萧被媒体堵住，面对狗仔的追问，素来冷淡的顾总脸上竟然带着和颜悦色的神情，我一直爱庭柔，先前只是有些小矛盾，再加上公司新产品上线使我过于忙碌，所以我推迟了婚约，且这些天没能亲自来照顾她，但我从未想过不娶她，她是我此生认定的妻子，我会给她一个最盛大的婚礼。江庭柔躺在病床上，吴曼为她举着 iPad， 她看着里面顾萧的采访视频，脸上露出幸福甜蜜的笑容。顾萧随后打来电话，在甜甜的互道了晚安后，江庭柔又提了出来，阿萧，你每天都要来看我，不许见别的女孩子。顾萧声音温柔，好。但顾萧并没能完成他的承诺。清晨一大早，助理 Lucy 紧急向他汇报，美国分公司发生了员工暴动的问题，需要顾总亲自出面解决。顾萧立刻前往美国，飞机上他关闭了手机。江庭柔并没有等来顾萧的如约探望，而且打顾萧的电话也根本打不通，急得如同热锅上的蚂蚁。吴曼匆匆地赶来，我刚刚给 Lucy 打了电话，他说顾总现在在美国，他去美国干什么？ Lucy 不肯告诉我。江庭柔烦躁地拿起手机刷微博，却突然看到莫雪儿刚刚发布了一组时尚大片，而且定位正是在美国，配文还是孤独的旅程，幸能有你相伴。江庭柔的心态瞬间崩了，什么意思？他骗我，我现在生着病，他去美国陪莫雪儿。顾萧是疯了吗？我跟他谈恋爱的时候他可什么都没有。莫雪儿呢？女明星都是要傍金主的，他要是没钱莫雪儿怎么会喜欢他？他的创业资金是我给的，他的钱都是我帮他赚到的，他怎么敢抛下我？江庭柔一会儿尖叫一会儿大哭，医生开的镇静药物像是完全失效了。而那一边顾萧下了飞机，他惊讶地发现美国分公司的员工并没有暴动，我们想给顾总一个 surprise 而已啦，新产品提前上线了，我们邀请媒体做了一个发布会，想让顾总来做测试产品的第一个人。顾萧有些不高兴，但此刻媒体的长枪短炮架在四周，又是自己公司的新产品，因此顾萧不得不强行平息了怒火，做出配合的样子。新上线的产品是一款针对异国恋情侣的实时视频软件，有各种可爱的互动功能，刚好顾总和江小姐现在就是异国，不如顾总现在连线江小姐展示一下这些功能吧。 Lucy 在一旁提出，这个建议立刻得到了在场媒体的起哄声，记者们纷纷支持，顾萧没办法，只好当着众人的面拨通了江庭柔的电话。而在大洋彼岸，在长时间联系不到顾萧后，江庭柔的暴躁愈发严重，他窝在被子里神经质地咬着自己的指甲。吴曼匆匆地赶来低声道，顾总刚打了电话过来说要和您分手。江庭柔如遭雷击，他咬着嘴唇几乎要咬出血来，不可能，顾萧不可能跟我分手。吴曼沉痛道，顾总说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吧，他打算将一切都忘记。江庭柔呆着数秒随即尖叫起来，他打算忘记？他凭什么忘记？我为他做了那么多，他
他现在一句话就想一笔勾销。吴曼适时地表现出惊讶，啊，顾总的电话又来了，我自己接。江庭柔推开吴曼，接起了电话。顾萧的声音响了起来，一如既往的有磁性。喂。在听到爱人声音的那一瞬间，江庭柔彻底的崩溃了，他哭了起来。阿萧，你不能这么对我，我给了你钱，给了你人脉，你需要核心算法，我就帮你处理了月月。阿萧，我其实后来好多年都会梦到月月那张带血的脸，但为了你，我从来没后悔过。十四，此刻有很多很多女孩子站在不同的地方。 Lucy 站在顾萧身边，吴曼站在江庭柔身边，齐峰站在服装店自己设计的婚纱旁，莫雪儿站在时装周的后台，我站在自己的出租屋里，我们的手机上都播放着这档跨越大洋的实时转播。此时此刻，无数的弹幕正疯狂地飘过。江庭柔在说什么？月月是谁？五年前发生的校花坠楼新闻你们没看过吗？月月就是那个死了的校花呀。我靠，我记得当初月月是在江家的酒店顶层坠下来的，说是勾引江小姐的男朋友失败，被发现后失足跌落。江小姐就是江庭柔吧？她当时的男友就是顾萧。我的天啊，细思恐极。江家的酒店当时监控还刚好坏了，怎么可能这要强？刚刚江庭柔还说核心算法，那是什么？顾萧研发的 O24 算法呀，当初他就是靠这个得到了业界的认可，成功的进行了第一轮融资。等下，我好像发现了盲点，月月就是计算机系的，有没有可能这个算法的研发者不是顾萧，而是月月？十五，是的，在无比寂静的深夜，我们几个女孩拿着各自的手机，在不同的地方连线开会。苏青鱼的想法现在得到了验证，江庭楼手里的确有顾萧的把柄，而这个把柄就是姐姐。吴曼说，我们之前的推断存在重大误区，我们认为是江庭楼因杜杀了姐姐，而一直忽略了顾萧。齐峰说，没办法，在当年江庭柔极其耀眼，但顾萧还没有发迹，只是大小姐身边一个沉默的男朋友。从短短的几次接触来看，顾萧这个人冷静理智，城府非常深。莫雪儿声音轻柔，我并不认为他爱任何女人，或者说他的爱一定都是有目的的。我沉默地搜索着资料，五年前顾萧和姐姐都是计算机系的高材生，姐姐坠楼的一年后，顾萧以 O24 算法闻名于世，受到了业界的瞩目，被称为天才少年。当初我们在姐姐去世之后立刻锁定了江庭柔，忽视了顾萧，是因为彼时没有发现他有害死姐姐的动机，但现在看来，那个算法或许就是顾萧的动机，甚至顾萧才是主谋，江庭柔只是从犯。十六，直播中断了，但已经晚了。江庭柔最后在电话里的哭诉声已经被完完整整的录了下来，一同被录下来的还有顾萧那一瞬间无法作为的慌乱神色。很快的，江庭柔和顾萧都被警方带走。顾萧的心理素质很好，他扛过了一轮又一轮的问询，直到最后警方告诉他，你的同伙招了。顾萧愣了一下，随即笑道，警官不要用这招炸我，我没有做任何事，哪来的同伙？警方看了他一眼，淡淡道，没有炸你。江庭柔真的招了，原因很简单，警方对他说顾萧招了，他说杀人的是你，与他无关，托我那些营养餐的福。江庭柔本来就已经深陷躁郁症的折磨，如今被连续审讯，在听到这句话的时候心态终于崩了。多年恋人，他潜意识里其实是知道的，知道顾萧是为了向上爬能牺牲一切的人，只是那时的他抱着侥幸心理，觉得自己不会是被牺牲的那个。如今他终于明白自己也没什么不同，根本就不是这样，顾萧骗了你们，他是最聪明的骗子，他谁都能骗。我进那间套房的时候，月月已经被他拿花瓶砸晕了，他躺在地上还剩一口气，求我救救他。顾萧跪下来求我，他说月月想勾引他，他喝了酒没力气就拿花瓶砸了他，他求我帮他，不然如果月月活下来肯定会泼他脏水，他就毁了。江庭柔尖叫起来，我相信了他，我真的以为他爱我。他说他一心想往上爬都是为了配得上我，为了能好好的跟我在一起，所以他调动江家的资源弄坏了监控，然后和顾萧合力把还剩一口气的月月从楼顶的阳台扔了下去。那天的宾客们本就喝得醉醺醺，没看到什么。江庭柔挨家挨户的送礼，宾客们很快的愿意为他作证，于是月月如一只蝼蚁般的死去，而顾萧拿着他的算法，踩着他的尸骨青云直上。当警方告诉顾萧这一切时，顾萧冷笑，我这位未婚妻精神不稳定很久了，说的都是疯话，这些都是他的一面之词，完全没有证据。为首的警官拿出一个证物袋，你看这是什么？顾萧的眼睛猛地睁大了，这个对谁都彬彬有礼城府深沉如海的男人头一次露出如此失态的神情，他绝望而又癫狂的大吼，江庭柔他。十七，江庭柔他是个无可救药的恋爱脑，他专门在地下室里设了一个他和顾萧的恋爱博物馆，所有有纪念意义的东西都被留在里面用水晶罩罩住，他也很乐意来江宅做客的客人们甚至新来的佣人进去参观，看着大家感慨世上竟然有这么完美的爱情，江庭柔的心里也充满了幸福。我和吴曼都进去参观过，里面有江庭柔第一次见顾萧时穿的衣服，有顾萧帮江庭柔记的课堂笔记，有二人毕业那天的合影，有顾萧第一次参加产品发布会时江庭柔帮他打好的领带，只有一样东西我们不知道是什么，那是一枚古董花瓶的碎瓷片，但现在我们知道是什么了。吴曼第一时间拨打了电话，把那枚碎瓷片交给了警方，果然从碎瓷片上检验出了月月的血迹和顾萧的指纹。江庭柔是很傻的，他竟然将这种致命的东西存在展览馆里。江庭柔也是很聪明的，他多年如一日地保留着这枚瓷片，
如果真的有朝一日顾萧不要他了，他可以凭这个东西逼婚。可惜流传千年的雌幼也会被蝼蚁啃食，他和顾萧的爱情碎裂了，而这东西为他说的话提供了物证，成了捅向顾萧的最后一把刀。18，顾萧在看守所期间没有人探视，直到两位女客拜访，顾萧被押到探视间，他震惊地发现这两位女客是 Lucy 和莫雪儿，两个在他看来毫无关联的人。他有些惊讶也有些感动， Lucy 跟了他很多年，是忠心耿耿的助理，莫雪儿和他只有露水情缘，没想到竟然对他念念不忘。然而下一秒 Lucy 开口了，打破了他所有的幻想。 Lucy 说，顾萧你可算要死了。莫雪儿则说，看到你这张脸我就恶心的想吐。他们拿出一张合影隔着玻璃给顾萧看。与此同时，我吴曼和齐峰也在探视江庭柔，同样的照片被递了过去。19，那照片是在一张破旧的操场上照的，像素不高，每个人的脸都糊糊的，但可以看得到灿烂的笑容和每个人对未来的期盼。那是一个年轻的支教女老师和一帮女学生，最左边剃着圆寸头的是我，旁边那个和我胳膊肘打架一看就不太对付的是吴曼，最矮的小哭包是齐峰，右边面容精致从小就漂亮的是莫雪儿，莫雪儿的边上架着一个酒瓶底眼镜不苟言笑的小大人是 Lucy。 那时候姐姐把我们聚到一起，问我们的梦想，我们各有各的梦想，也有一个共同的梦想，就是去找大城市找他。我们要告诉他，是他改变了我们的人生，我们会一生记得他。但姐姐死了，于是我们共同的梦想变了，我们要为他复仇。豪华的酒店高耸入云，顶层的套房里住着生来在罗马的幸运，我们在最低的地底是每日为了一粒米忙忙碌碌的小蚂蚁。可即便是蚂蚁，我们也不甘心，不害怕，不信命。吴曼进入家政公司，以第一名的成绩毕业，被选进江家，从底层佣人做起，一路升到管家。我考入医学院，一边考各种证书，一边负责对复仇计划的布局。齐峰远赴巴黎，在阴冷的地下室里画出了被时装周赏识的初稿。 Lucy 在无数应聘者中脱颖而出，进入顾萧的公司。莫雪儿在娱乐圈打拼，在一个个剧组里试戏，从群演变成主角。终于我们实现了自己的梦想。三个月后，顾萧因一起暴力事故被看守所内另一名犯人打至浑身多处脏腑破裂，抢救无效身亡。江庭柔因身患重病一直在医院被看守，消息传来，饱受病痛折磨的她当晚死于心悸。20，那一晚我们去了姐姐的墓前，星光格外灿烂，和多年前山村里我们站在破旧操场上的那一夜一模一样。我们看着照片上的姐姐，她在我们心中永远是比我们懂得多的老师，而现在我们的年纪都比她大了，她让我们记得自己的梦想，她让我们奔赴更美好的未来。而现在我们终于站在了曾经期待的未来中，她却不在了。不知道是谁第一个开始哭的，但很快的哭泣声响成一片，泪眼朦胧里我们似乎又看到了姐姐，她还是年轻女孩的模样来到了我们面前，而我们变小变矮又是小女孩的模样。她说，谢谢你们，你们做的一切老师都知道，现在去实现你们各自的梦想吧。山风吹来，天之将晓，我们一起离开墓园，身影各自散入清晨的雾气之中。也许未来的很多年我们不会再见面，但我知道我们都会活得更好，离自己的梦想越来越近。晚安。